大家好，欢迎再次来到真直 boy 的频道。从狂野的非洲到梦幻的欧洲，少女们来到了冰雪奇缘般的小镇。奇怪了，小的时候梦里是妈妈说吃光盘中餐，吃光吗？吃完盘中餐，吃完吃光盘。小的时候他写的词，吃完盘中餐，粒粒皆辛苦。吃光赌多少钱？赌多少？哎，来你这个来美金好不好？哎，你输了，这个词是他写的，不，这词不是我不写的。是你写的。哇，你们赌的真大，我是证人。来，我们搜一下这首歌。小的时候明明是妈妈说吃完盘中餐，年少气盛，总是爱把自己的后路堵死了。妈，我有点虚了。吃光盘中餐，光啦！不可能，你那个别吵死了！你能不能降低一点 key 说话？这个时候我可不会在意你是未成年啊，这个时候是你自己提出来的打赌啊。吃完盘中餐，吃完盘中餐，明明就吃完嘛，明明就吃完。你在耍？哎，你又耍了，你这个人真是。就爱耍赖。哎呀呀咪，哎呀呀咪。冰天雪地里面，你要件有暖气就好，有那种国外的那种什么就在一个厅壁炉，对，国外的壁炉我的壁炉呢，就看很多美剧会有这样的情景。对，再给我们来个什么火鸡呀？啊，火鸡，这里能吃到火鸡吗？哇，下雪了！啊，我好久没有见过雪了，天哪！啊，好多雪啊！哇，这个小镇好好看啊！天哪，好好看啊！哇，这个小镇好好看啊！哇，下雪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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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怎么这么开心？他们这里好像那种圣诞老人住的地方。圣诞老人，哇，现在有圣诞老人，哇，感觉像那种格林童话一样。我出发的时候还发了条微博，我说今年能看到雪吗？想不到在这儿看。我先来，我先从左到右先。雪花飘飘，北风萧萧。你唱。啊，2002年的第一场雪比以往来的更晚一些。还有我。你点谁？亚米。亚米没想好。我想到了一首雪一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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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完了，我点人是吗？啊，小七。雪下那么深，下的那么认真。完了，他抢了我的。该谁？子宁。你刚不是也举手吗？我被亚米抢了。好，你 out， 张子宁 out。等一下，给我一点时间。雪融化，雪。哦，可以。对。完了，又被抢了。我想了俩都被抢了。到啦！哇，太漂亮了！这是提前过圣诞节吗？哇，这太好看了吧 Oh my god， 这边好好看 ！Oh my god， 我们的少女哇，有人在迎接我们。哇，那个小姐姐好好看呐！女主人，我希望那个女主人会说中文。那你咋不说希望那个女主人会做川菜嘞？你这个要求有点高。你这个要求有点高。哇，他一直在冲我们的车微笑，我们快下吧。 So beautiful。有气。哦，哇，是冬天的感觉，好冷啊，好舒服啊，好舒服啊。Hello，
我要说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too. Yeah. Woo! 呀，子琳，我想拍个照给他。要拍照片。太好了，我喜欢这样的房子。耶，走吧。快走，杨雨晴，走快点。Okay, nobody lost. Make sure everyone is in. Yeah. Okay, so this is for you girls at the dining table. Okay. A kitchen with everything you need. You have tea, coffee. You can, Coffee. yes, you have the comfortable sofa here. Sofa. And I hope you enjoy yourself. If you need anything, you can find me in my office. Okay? And have a great time. 我喜欢。哇，我想在这里住下去。我也想在这里住下去。你可以多赚点钱，然后在某一个地方，然后砌栋这样子的。我们可以在这拍很多照片。好好看，我喜欢这样的。Oh my god！ 带我们去看看。上面，哇，这上面也太好看了！天哪！我太爱这一间，我爱死这一间，太漂亮了吧！嘿，我超级爱这个，我真的这个很爽哎，我喜欢这个，这个超爽的，看雪景。哇，要哭了！天哪，你看那个景色。我们数一下有几个床？这是2间吧，这2个人吧，这2个人。然后这是4个人，就6个，然后7、8、9个，还有房没有了。上面是11个床吗？没有，有人没有床，因为所以有厅长。哎，我们来把那个房间先分好吧。好。我们这个房间肯定要就是来一个什么方式，就是最幸运的人就会得到这一间。对，我有牌可以抽签。不是这样子，你准备2种牌，就是1，你就在那个枕头下面放1，他们自己去找。哦，明白，这样子明白，可以，这样子就绝对公平了。对，所以这个游戏规则大家都认同了哈。我可以睡客厅的，反正我也真的怕我打呼噜。我感觉丫米好像在玩那个纸牌游戏，就跟我外婆玩的那个一样。丫米现在这个开火车啊，对，然后这样拿过去接上。OK， 你可以上去藏了，好，我上去抢了啊，你们不要上来哦。放枕头底下。来吧，抽吧，那就。好刺激呀！哪个？先公开一下，再看客厅的了。客厅的是10。完了，我是10。祝贺你！我要去找了我的3。这个是4。我。哎呀，这是我都说了，这是我。哎呀，谁是9？我啊，我俩睡。 2在哪里啊？猜
谁是3？哎，什么？我们俩。我。又是你！这里吗？又是你！啊！我不想跟你住。啊！怎么回事？我不想跟你住。怎么又是你？怎么是？怎么又是怎么回事？我还到处找呢。怎么又是你？这件是8，这个是8，谁是8？我！他是。我是 A，你是8吗？我是8。我俩。哎，你怎么是8？我是 A 怎么也在这儿？对，8在这儿 ，A 在这儿。哦，这是2个人睡打屋。你真的是，你怎么，我俩怎么回事啊？啊，我俩怎么回事啊？到哪都在一起，但是到哪都在一起，我俩。哎，但这个房间真的很好。我去看看。你干起了！我们2个又是一起，你们2个又是一起。我的天哪！居然又走到一起！你们换了吧？没有，这么你巧吗？自己放的8和 A。好巧啊！我以为我跟小七，结果是我跟。天注定，没有什么能够改变这一切。妈耶！这么激动的吗？我说真的，咱俩换吧。你是哪儿？我跟亚米睡。你是3个房间呢？对，3人房间，然后那太好了亚米、我和小聂。我跟你换。 OK。哎，我如愿以偿拿到了我的客厅。朋友们，哎，那个我跟美琪换了，我是厅长哦。啊？为啥？然后我跟付丽雪，我跟他换了，你们俩就是冤家，到哪儿都在一起。耶，分完寝室喽。我要上去了，把自己的东西拿上去。我跟你讲，我里面有好多吃的。我也有很多吃的，那我把东西堆这边吧。我们过去看看他们在干嘛呢？应该在嗨吧。好冷漠啊，杨晴。我觉得我来这一趟旅行，我觉得我是一个最淡定的一个。他有一个，哎呀，我觉得现在这件事情呢，就针对我一个人，所以我跟你说对不起了，你还想要怎样？哎呦，我的天哪！我要回家了。不是那种真吵，完全没有。累了。哦，他们那外面可以，你看见那烤肉的那个。哦，这边设施好棒哦。你就是电视剧里面看到的那些场景啊。我当时印象里面就是觉得可能就是说，就是森林嘛，但是呢，我们到这里了以后就发现，哇，好漂亮，简直就是走进了那种童话镇的那种感觉。现在觉得自己是公主，可能再过2天就是艾莎。包括在那个马路上还看到了真正的马车，我在半山腰上面有那种长成这个样子的那种小房子，这些东西都活生生的在眼前，觉得很没有真实感，像在做梦一样，就感觉自己真的是好像掉进了一个童话王国。
我怕万一过你的脸拍着不好。你要是想那个的话，我可以点外卖。行。地址给我。然后这个苏西，怎么那么臭？怎么那么臭？别放屁！别放屁！别放屁！不进！啊！哎呦！天哪！谁不放？哎呀！哎，谁不放个屁？谁让你放这么多？一天多少个屁啊！我的妈！你要放，你说一声啊！你不说你就放。哎呦！我躲一会儿，不好意思啊，抽到你们了。1、2、3。I love you. Say we together, baby. You and me. 一直在爱你。I need you. 永远都不放弃。失去你，永远都不愿意啊！我看今天要录个10遍20遍。老师辛苦，辛苦老师。I can only give my life to show。你给我看着他，不是我嘴巴被撇过了。哎，永远都不。你看我的猪蹄儿，冻死了，动不了了。哎，醒醒！那个疯狂的人是我。边界有点问题，老师，这不怪我，这是手机自己成这样了。他为什么会这样？老师真不怪我，这真不怪我。老师，抱歉，不要安静一点好吗？谢谢。你们俩要不要泡脚？不喝。我问你泡不泡脚，不是问你喝不喝脚。他说啥？泡不泡脚？我拿泡脚的。好呀，等会儿吧。两个。等会儿。这样好像放松火。一直在这里 baby， 一直在爱你。I need you， 永远都不愿意失去你。太搞笑了，你看，这条给他们看一下。哎呀，下面就是买的时尚大片。你在干什么，多少圈？有病啊你！你看黑眼圈没掉啊？下面好搞笑啊！女偶像啊！哦天哪，我都不想看。哎呀，亚明怎么这么搞笑？不是，如果我的偶像这样子出现在我面前，我可能就不一定喜欢他。Do you wanna build a snowman? Logo。嗨，今天到波兰了，只想说这里真的太冷了。不过这里的风景特别的好看，我们现在住的地方也很漂亮，外面的雪也很漂亮。反
first night。对，然后现在我一边在拍视频日记，一边在写我们的手账本。马上要去丛林徒步了，然后我想说的是，我逃过了一跤，没逃过第二跤，在第二个门口我摔倒了。哎呀妈，看得到我的裤子吗？对，就是它破了。虽然里面的皮破了，我用创口贴贴住了，可是我的裤子破了，我该用什么来弥补？我不知道，我现在受伤的心灵无法弥补。好，晚安。总之呢，明天要出发去丛林了。最后一天睡在这里，我希望今晚能睡个好觉。3、2、1。进入丛林前，少女们跟着朱老师学习了基本的雪地徒步常识，一起来听听他们都学习了哪些内容吧。走吧，走吧。我们现在出来是为了告诉你们，登山杖以及冰爪将是保障我们安全的非常非常关键的道具。这啥呀？防滑的吧？我给大家讲一下第一件东西，这个叫做冰爪，这个上面它有很多的小爪子。我知道防滑的那个，就像那个车子套那个铁链一样。对，没错，它的用法很简单，你把它套在你的鞋子上面。老师，你这裤子会脏吗？不会，没关系。然后这样子的话，我整个过程当中我就摩擦力就很大了。实用哎。这个叫做什么？登山杖。登山杖都用过了吧？用过了。这一块它叫做一个护腕，我们正确的使用方法是把手套在里面之后，这样子捏它。你行进过程当中，你至少永远要保证3个点在地上。OK， 美琪，我能拿你做个示范吗？好，来吧。你把你的2个你把你的2个这个冰爪，那个登山杖拎起来，一只脚腾空，我推你一下，你会倒，但是你再抬起一只脚，但是你再抬起一只脚，2根杖子插在地上，我推你一下，不会倒，你不会倒。好好笑。推一下会不会倒？倒不倒？要让负荆来推，负荆很容易推倒人。负荆推一下绝了。所以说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实验，但是在野外，可能你的一个磕伤就会变成一个大问题。我们尽量避免所有的这些小的磕磕碰碰。好，好，好吗？哎，如果这样的话，就永远是3个点了。你走了好累啊。那还有，现在我们就要请出我们下一个非常非常关键的一个重量级的小宝贝再过来。我喜欢。他会给你们保驾护航。Oh my god！ 看到他了。Blix。Thank you, my friend. Thanks a lot. Thank you. Okay, Blix. 它不会咬人吧 Say hi to everyone. 哇，它好肥。闻闻我的味道。对，记住。我也闻闻我的味道。这条狗狗它叫做 Blix，OK。然后呢，它是一条非常非常有名的一条搜救犬，它参加过100多次救援。它去年坐的直升机的时长就超过100个小时，估计比我们还多。而且它非常非常的厉害，它曾经救过2个人，它非常厉害。Blix， 哎呀，好可爱！可以吓到熊的。你闻闻我，我不要。你闻我，走开。你闻闻我，可香了。我不要。来，亚米，不要，摸了。不要靠近我，我怕狗。啊？亚米怕狗，亚米怕狗。然后呢 ，Blix 是会在整个丛林里面，你们整个徒步线的过程当中。他是听波兰语还是听英语啊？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你这是泰语吗？他不想理你。
不想理你，然后走了。Flix，坐下来 ，sit down。走。在嘴巴外面。哇，你看它有一颗牙齿在嘴巴外面。Flix 呢，到时候会给你们做一个很好的预警，比如说前面有熊啊之类的，它会第一个先感受到，所以它会帮助你们躲避危险。走吧，我们先进去说好不好？我们到里面去分工。走，我们先走吧，我们先回去。OK。就是有点憧憬，但是也有点紧张，因为我虽然喜欢冒险，但是对未知的事物还是会有一点点害怕。我有点担心晚上的时候睡觉会不会冷，因为我从来没有就是这种雪天在外面住过。对我来说最难的应该就是晚上睡觉这件事情。平时我坐飞机我都睡不着，就特别煎熬。那如果晚上睡觉的时候也睡在雪山上的话，就算我们裹着被子还是什么的，还是会特别冷。我真的很担心遇到熊，或者是一群狼，怎么办？对，希望看到真的熊出现的时候，我们不要慌，莫慌，不然我们就完了。因为熊听说真的很吓人，主要就是担心，就是朱老师也有说，就是熊可能会偷吃我们的食物啊什么的嘛，然后就主要担心万一在我们周围活动怎么办，就比较危险。真有点担心少女们的雪灵之旅。雪灵，请对少女们好一点吧。